对，等会儿我要问问。豆芽什么的？豆芽什么的？啊。好，知道了，豆换豆芽，少放白菜。啊。辣椒要不要？要。你炒的是方便面还是面条？就是圆面啊。面条。好。辣椒少放点是吧？多放点。要多放点辣椒吗？走。能给你带来开心也是我的荣幸啊。开心一点好。到我这里吃饭，目的就是要开心。